节课大家都上线上的，那个上线上的同学觉得还可以接受吗？会不会觉得太难啊？有没有上线上的同学要讲一下的？还是都还没看影片？哦，那这样会非常困难哦。这个你们回去，那我不知道，那今天会有点困难哦。上节课我就是上节课我们教了很多，就是很重要的东西啦。我跟你们，我现在很精简的讲一些那个很重要的事情，不然你们这节课听不下去啊。就是我们如果要做一个 AI， 我们一定要先决定一个方程式，就是一个预测方程式。然后这个预测方程式，比方说以线性回归来讲，就是y 等于 beta 0加 beta 1乘 x， 这样可以吧？那这个时候 beta 0跟 beta 1都还不知道是什么哦，就是我要用 data 去，我要去解一个方程式，我才知道，我要去解这个就是数学式，我才知道 beta 0等于多少， beta 1等于多少，这样可以哦。啊，解的方法我上节课有教了，我这边不再讲。好，第二个是定义我们的求解目标，定义我们的求解目标是，举来说像线性回归。你们高中所上过线性回归，那个求解目标就是这个要让残差平方和最小化，这可以接受哦。你们残差平方和是什么？你们应该知道吧？就是 y 就是预测值减掉实际值，然后平方，然后再全部累加起来，我们要让它最小化，然后最后我们再去用偏微分去求解残差平方的方程，了解极值出现在哪里，这样我们就可以得到 b 0跟 b 1了。那这个式子是可以换的，这个求解目标也可以换，这样懂我意思哦？好，那我们今天的重点，那个至于怎么求解这件事情呢、啊？我上节课有做一个简单的 demo 啦，也就是说，就是以前高中的解法，到现在我们要让它为了要应付更困难的方程式，所以我们做了一个就是重整这样子。好，那我今天要跟你们讲的是说，这整个过程哦。那个就算是上礼拜吼，有一点就是 loss 啊。这个如果我现在讲到这里，你听不懂，你还是可以举手，好不好？有没有人听不懂的、啊？这三个过程，有没有人听不懂的？不要害羞，不要害羞，举手不会举手暴露你上礼拜没有好好上课没有关系。有没有人要举手的？啊，学长，你上课上得很认真啊，你没有？哎，你为什么也是穿迷彩服啊？你不是学长吗？学长还是可以穿迷彩服哦。好，我们哎，这个学长真的太认真了。好，这个好，没关系。那我跟大家讲一下，前面这两个方程式啊，是我们自己定义的哦。你可以，我跟你们讲一件事，你们也可以把式子，你们认为 x 跟 y 它不是线性方程式，这是线性方程式，对不对？举例说，你现在要这个 x 是时间，这个 y 是位置。那你想要知道什么的跟什么位置呢？假设你想要把一个小球从这里往上丢，那它是一个只有一个轴嘛，对不对？就是它是往正上方丢哦，所以它只有一个位置哦，这样可以吧？那这样子时间跟位置的关系是不是一个二次式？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你们把一个小球往上丢，假设它就只有一个轴，它就在这个轴上移动。这个位置跟时间的关系绝对是个二次式，这个你们都可以理解吧？这个你们都可以接受，对不对？哎，等我一下，接个电话。好，这个小丢球这件事情是个这个是个二次式的，时间跟位置的关联性是个二次式，这个我们物理都有学了嘛，对不对？我也不知道这是国中物理还是高中物理啊，对我来讲太久远了，都可以接受吧？好，那如果说你想要把这个时间跟位置的关系，你要用一次式去 fit， 这个是不是绝对不可能 fit 的成？很准，听得懂我的意思吗？所以这个时候，也许你会希望你的预测式是 y 等于 beta 0加 beta 1乘 x 加 beta 2乘 x 平方。所以这个式子真的是随便你写的哦，这样可以了解我的意思了。好，那我们现在先不管这个式子要怎么写了，因为要写好这个式子，你要真的够了解 x 跟 y 的关系才可以的。这样好，那我们现在还有第二个部分是也是要你写的，我们要求解目标就是我们希望残差平方和最小。我在上节课有讲过，我们也可以求残差绝对值和最小，也可以做这件事情。那实际上这个东西要怎么定呢？我们这一节课的目标就是要教大家好好定这个东西，不再是乱定哦，我们要好好定。
好，那我们现在要教大家一个东西，叫最大概式估计法。这个方法哈，你们有听过的机会几乎是不可能有了。就是好，那这个方法的想法是什么？就是啊，我现在要先请你们忘记你们之前学过的所有东西。如果你们现在脑子里面有那些印象哈，这会阻碍你们学会这个方法。你们可能最后会惊讶的发现，用这个方法学到的东西，就是求出来的东西，跟之前你们学的方法是完全一样的。就条条大路通罗马，可是为了避免干扰你们拜托你们真忘记所有我们上节课教的所有东西都可以忘记，没有关系。好，那我们现在假设一件事情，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假设母群中的疾病盛行率是 P， 好，这个疾病盛行率，或我们可以换个讲法，就假设这个就是国防医学院的学生。这个拥有这个智慧型手机的比例是 P 啊，假设这个我不知道，现在我真的不知道是多少哦。然后我随便抽了80个国防医学院的学生，结果我们发现49个是有智慧型手机，31个是没有智慧型手机。请问一下，如果我只给你这个命题，请问一下，你猜一下 P 是多少？有没有人要讲答案的？来，赶快一分。来讲啊啊，很好，加一分。哎，俊可在吗？来，帮那位女生，哎，加来，为什么？好，你认为这个事情，这个有这么难吗？为什么要讲这件事情，对不对？很好了，恭喜你赚到了一题，这个很简单的，我就知道这个答案啊。我想你们所有人的想法都跟他一样，是这么简单的问题还需要问吗？好，你们现在跟着我的逻辑来做一件事情。好，我们现在假设一件事情，假设这个 P 啊，是我已经知道它要嘛就是 0.3， 要嘛就是 0.5， 要嘛就是 0.7。 哎，没有刚刚的80分之49、哦、你懂我意思吗？假设现在台北市真实的值，就是我是上帝啊，我知道台北市真实的值是 0.3，台中市真实的值是 0.5， 高雄市真实的值是 0.7。 假设我是上帝哦，那我现在问你，我现在抽的这个样本到底是在台北抽的，还是在台中抽的，还是在高雄抽的？有没有人要回答？猜一下。来，请讲。高雄啊？为什么？因为我是看他离哪个比较近。你是看他离哪个比较近？嗯，对，好，很好，很好，好不好？也给他加一分啊，没关系。虽然到此为止，我其实等一下上网你会发现你们两个讲的都是错误答案，但是我还是很鼓励你们发言啊，好不好？来，我们来看一下，你们实际上如果你真的要解这个问题，你们听听我的逻辑，你们觉得我讲的有没有道理？好，请问一下哈，你们知不知道排列组合的一个分布叫二项分布？我想你们一定知道，就是。如果今天我现在手上有这个，就是假如说我手上有这个，我已经知道箱子里面有这个，就是30%的红球啊，70%的黑球，然后今天抽了一个样本，我今天抽了一个红球上来，我其实就是抽中30%的几率，对不对？那我今天抽两个球。一个红球一个黑球的几率是多的可能的几率是多少？是不是 C2×1×0.3×0.7 可以接受吗？这边大家数学我看应该都是考15几分的啦，应该大家都可以接受吧。哎，大家干嘛这样子？你们现在给我一种害怕的感觉。我以为你们都是15几分，那没有关系啦，但是至少你们会吧。那我现在就随便问一个问题，那如果今天箱子里面30%的红球啊，结果你抽十个，结果3个红球，7个黑球，几率是多少 ？C10×3×0.3的3次方，再乘以0.7的7次方，可以接受吗？会不会跳太快？不会。好，你刚刚的那个式子是什么？其实就是这个式子，对不对？是这个式子嘛，对不对 ？Cn×x×p的x次方，再乘以1-p的n-x次方。这个 n 就是你总共抽了几个嘛，对不对？
这个 P 是已知的几率哦，这个 P 是已知的几率，大家可以接受吧？因为我们高中在选题目的时候，红盒子里面有几颗球，这红子盒子里面的比例是已知的、啊，可以接受哈、哦。那你抽出几个什么球，就是 X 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式子你是可以接受的吧？抱歉，不能接受，要不要举手一下？可以吗？真的没有吗？好，没关系，那真的就没有，没关系。好，那我们现在思考一下，那既然你已经承认这个式子是高中学过的，而且我们也接受它，那我们现在再回来看这三个问题，到底哪一个是对的？我们来看哦，来，那这样子抽在台北市的几率是多少？就是其实母群的 P 是 0.3， 几率多少？是不是就是C80 取49，因为你抽中49个嘛，对不对？乘上 0.3 的49次方，乘上 0.7 的31次方，可以接受吧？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哦？好，那我们可以自己算一下了。好，台北的 P 是 5.04 乘以10的负9次方，这是我把这个东西不要把我不要叫它 P 了。我要叫它 likelihood 是可能性，可以齁，它的可能性是 5.4 乘以10的负9次方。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高雄跟台中的几率好不好？台中的几率是 0.1， 高雄的几率是 0.02 所以根据这三个 likelihood， 我认为它是高雄的可能性最大，这可以接受吗？我不知道刚刚讲说离高雄比较近的那位同学，你觉得我讲法比较有逻辑，还是你的讲法比较有逻辑？哎，你会不会，你是不是想要拍马屁啊？你是真的真心这么觉得齁？真心这么觉得啊？我希望大家都真心的这么觉得啦。还是真的有人觉得刚刚这个就是刚刚那位同学讲的比较有逻辑？应该是我讲的比较有逻辑啦，可以接受齁。好，那既然你同意我的逻辑啊，那我们现在假设一件事情，我觉得我还没有讲到那个事情。那既然我们还没有上到那里，那刚刚那位同学，你要不要修正一下你的答案？你刚刚说是80分49，对不对？你要不要给你一个机会修正一下？你要怎么算出80分49？来，你讲得出来吗？讲不出来，不行，我就觉得是80分49啊，对不对？我现在被这一坨式子搞混了。好，没关系，那这个我们继续好不好？好，那这个部分是程式的部分啊，这个我今天没有想要教大家这个部分，这个只是说，如果你现在要算80分49，你算个 p 进去，你看哦，我现在是不是这个函数是只要我输入 p 是多少，我就可以计算出。刚刚这个C80 取49乘以 P 的49次方乘以1减 P 的31次方，我这样是不是比较快？就是我这样我就可以试啦、啊。好，那到底我 0.2 一定 0.2 是这样， 0.3 那 0.3 是不是比 0.2 好？这样懂我意思吧？那 0.4 呢是不是又更好？ 0.5 呢是不是又更好？ 0.6 呢 0.6 又更好，对不对？ 0.7 呢 0.7 跟 0.6 谁比较好？是不是 0.6 可以接受吧？因为它几率比较大，不是它的可能性比较大，这样可以接受齁。好，那我现在随便来，我现在来输入一个数字。好，刚刚有人跟我讲的49分除以80，对不对？它是 0.09 对不对？好，我先跟大家剧透一件事情，不会再有比我不管你打多少数字啊，都不可能比 0.09 更高了，因为这真的是答案，这是答案没有错。这是答案没有错，那答案确实是80分49，但是计算过程我们现在要套入，等一下我们要套入我们的计算过程来。我现在在讲的是为什么答案是80分49，因为80分49拥有最大的 likelihood， 所以它是80分49，不是因为 n 是80而。抽出 X 是49，所以它是80分49，是因为假设 P 等于80分49，
它有最大的 likelihood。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啊、我们的核心概念是找到一个 P 使抽出的样本几率最大化。我们现在再回到一开始这个问题，假设这个 P 是一个未知数，我真的不知道它是多少，可是这个 N 跟 X 都是已知数对吧， N 跟 X 都是已知数，那我希望找到一个 P让这个东西最大化，这才是找到 P 的，就是这才是决定这个 P 的关键。那个思考逻辑应该长这样，有听懂我的意思吗？可以吗？应该可以。那请问一下，我们要怎么找极值啊？来，赶快来开放一下一分的问题啊！我们要怎么找这个式子的极值啊？啊，微分，哎、欸，太好了，来，这个给学长加一分啊，微分啊，学长上个礼拜已经讲了、啊、这个微分，我重复一下你上个礼拜讲的话，为什么微分可以找极值啊？你自己讲好了，微分为什么可以找极值？不可以，你上个礼拜已经加过了、啊。好了好了，那我帮讲哈，好不好？就是因为微分求到的是什么？导函数，导函数是切线斜率函数，对不对？切线斜率函数为零的地方就是有极值嘛，所以我们求。这个式子的对 P 的微分 ，n 跟 x 是已知数哦，对吧 ？n 跟 x 是已知数，我们求 P 的微分导函数方程，然后它等于零的地方就是 P 有极值的地方，就是这个式子有极值的地方，看 P 等于多少，对不对？好，啊，这边我是在教大家用回圈去求到了，反正就是 0.12 应该最极值。好，好，现在要求微分啦。好，求微分，我们来学到我们先跟大家讲微分有乘法公式，大家可以接受吧？这里，哎、欸，这抱歉，我真的不知道高中我们教微分的乘法公式啊，我现在忘记了，也有教连锁率吗？好，连锁率我们上节课有了，反正到时候用到的时候我就会把它再秀出来。好，这个微分的乘法就是 f(x) 乘以 g(f)， 微分以后就是。一边为乘以一边没有为，然后再加上另外一边，然后乘上另外一边没有有为，这可以理解吧？这个我想都就算不知道它是怎么做出来的，但是结果我们应该都记得住了，这样可以。好，那我们就开始求了，求微分，来求微分怎么求？这一大堆 cn 取 x 是常数嘛？可以接受吧 ？cn 取 x 是常数，先丢过来，好，这样可以哈。啊，接着。哎、欸，我是不是就可以用微分的乘法方程、微分的乘法公式了？这边乘上这边啊，这边要微分，哎、欸，这边的微分乘上这边，再加上这边的微分乘上这个，好，这样可以接受吧？我们把这个令纹大 A， 这个是大 A， 这个是大 B， 大 A 的微分乘上大 B， 再加上大 B 的微分乘上大 A， 好，可以接受吧？好，可以接受的话 ，px 的微分你会不会求啊？啊，简单啊 x 乘上 p 的 x 减一次方，可以接受吧？这个的微分很好求吧？可以接受哈。下来，那这个的微分好不好求啊？这个的微分好不好求？这个的微分这样子直接，这样子这边是不是有个负 p？ 这边是个负 p 啊。所以前面要加个负号，然后 n 减 x 下来，然后 n 减 x 再减一，这样可以接受吗？这边有点快啦，我很快的用连锁率把它算出来了。好，你们如果可以接受这个式子的话，就是这个式子是导函数，是 p 的导函数，对不对？然后它等于零的地方有极值，所以我是不是就只要求这个式子 p 等于多少的时候，这个式子为零，这样可以接受啊？好，那我们来看哦，那。两边可以先一起，这个东西可以丢掉了 ，cn 取 x 是可以丢掉的，所以我们把它整理一下，来 x 的 p 次方，哎 ，x 的 p 乘以 x 减一的次方，再乘上一减，就是这一段，这个把它放左边，这一串有负号的把它丢右边，可以接受吧？这很简单哦。好，然后接着来，我们一起把 p 减 x 次方一起两边除以 p 的 x 减一次方。那这个是不是剩下 p？ 这里剩 p 嘛，可以接受啊。这里直接除掉咯，可以接受吧？好，再来1减 p
我们一起除以这个，一起除它，这样可以吗？啊，那这个除掉了，那这边剩下一减 p， 可以接受吧？好，那这样子我们把两次化简，你会发现哦 ，p 等于 n 分之 x， 所以是刚刚那位同学的答案，只是过程复杂了点。好，这样懂我意思吧？好，所以原来啊，算个盛行率学问也这么大。这个以后吼，就是你们学到这招以后吼，以后你们就可以去问那个你们一年级一定还没有上什么流行病学之类的，对不对？你们那个老师到时候教你们算盛行率的时候，哎、啊，我不要问老师了，好不好？这样子有点拆台的意思。问一下那些没有上课的同学，上这节课的同学，问说，哎、欸，为什么是 n 分之 x 啊？谁给你讲的？对不对？请他讲套逻辑出来。这套逻辑是我现在讲的这套逻辑哈，就是我觉得是一个完备的逻辑啊，就是跟你们以前的什么高中课程全部都是有连起来的啊，对不对？虽然过程复杂一点，好，但是我跟你们讲，这一套逻辑就叫最大概式估计法，这样懂吗？我现在重复一下这套逻辑的理解哦，这套逻辑是说，假设现在有一个参数，我不知道它是多少。我现在不知道它是多少哦，但是它一定是符合某一个几率分布嘛。以这个问题来讲非常简单，它就是二项分布，这样可以接受吧？那既然它符合某一个几率分布，我一定可以把这个未知数跟可能性的关联性写下来。写下来以后，我就去求看看这个东西为多少的时候可能性最大。这一整套逻辑就是最大概式估计法，这样可以接受吗？好，假设你可以接受的话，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个。哎、欸，我知道大家数学都不太好、啊、所以说要解这种问题的时候，所以数学都不好，就是说吼，如果说你现在想要解，你现在你有没有发现你要算个盛行率，你都得求微分，这样是不是很痛苦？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在 R 里面呢、啊，其实它可以帮你求哎、欸。你看，你把我们刚刚这个 sample p 是不是？我现在不知道 p 要丢多少 ，p 随便丢任何一个数进去，它都可以给我个 p 嘛。那你看我现在 mle 这个函数在做什么？我现在把我的最大概式估计的方程给你，请你告诉我 p 是多少的时候，它是最大化。你看它算出来的答案是多少？它算出来的答案是 0.6125。0.6125，我们来跟我们刚刚解了半天的答案 0.6125 是不是非常非常接近？你看这个函数是不是非常好用？它可以帮，如果我们不会解微分，我们只要能够把式子写出来，我们把式子写出来 ，c 80取49乘上 p 的49次方乘上1减 p 的31次方。注意前面为什么要加个负号？因为 mle 这个函数求的是最小值，不是求最大值。所以你要加个负号，但这个就是 R 语言里面的函数的问题了。好，这样懂意思了吧？好，你们一定会 很好奇 mle 这个函数是怎么做的、啊。我下一节课会讲，但是我这一节课只教你们如何去定这个方程式，这样可以接受吧？我下一节课就会教你们到底 mle 这个函数是怎么做的、啊。你会注意到一件事情，你刚 mle 这个函数除了sample p 以外，还有它还列了一个叫 start 这个参数，对不对？这个 start 这个参数，我来给大家一个，我给大家看哦。如果这边写 1.5， 哎， 1.5 出来的答案也是一样。好，那没关系，因为这个函数的特性就是长这样。来，我们100好了，哎，出来的答案也一样。好。这个 start 啊，如果我们去查它的这个，我们去查它的这个说明的话，他说这个 start 是一个 initial value， 在就是在优化的时候的 initial value。你们刚刚在前面需要一个什么 initial value 吗？不需要，对不对？好，我要告诉你们是 mle 这个函数在解这个方程式的时候，实际上不是用到微分。至于他在用什么方法，我下一节课会讲，好不好？这一节课你们先把 mle 这个函数当作是一个神奇的黑盒子就好，就是
可以帮助我们求极值的一个神奇黑盒子。下一节课我会告诉大家，为什么不求微分就可以得到答案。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如刚刚是一个单参数的几率分布，也就是二项分布。那如果你今天是一个常态分布了，常态分布我们老师每次上课都会讲嘛，对不对？但是它长成什么样子也没有人知道啊，对不对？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常态分布啊。常态分布这个函数，这个不叫函数了，这个方程式，这个方程式我们叫它几率密度函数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几率密度函数。这个几率密度函数啊，它是怎么样去形成的？这个二项分布高中有教的非常清楚，为什么它长成这个样子，大家是可以接受的，对不对？可以吧？好，可是常态分布的几率密度函数长成这个样子。我今天上课吼，实在是没有时间带你们去解这个东西啦，好不好？我就了解，生统课可能也不会教你们为什么常态分布的几率密度函数会长这样。这个我们先跳过，好不好？我一定要，但是我就要用它了，就有点像我不会跟你们证明微分乘法一样，好不好？但是你们如果对这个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再来讨论讨论，好不好？但是我今天不想浪费大家太多时间了，因为我要教最大概式估计法。我不用证明这个东西，我就只要会用它就好了。那你们现在要先承认一件事情哦，这就是常态分布的几率密度函数。你们上网查一定可以查到了，就是长这样子。好，那既然这是常态分布的几率密度函数，它有多少参数要求要填入？有三个参数，对不对？哪三个参数 ？X 是你抽到多少？mu 呢 ？mu 是你的母群的标准差是多少 ？sigma 是你的母群的标准差是多少？我现在换个讲法，我用简单一点讲法。假设我们已知国防医学院的男生的平均身高是170，标准差是10。那我现在随便抽一个，我现在随便抽一个人出来，发现他的。这个发现它是175公分，那它的可能性是多少？就是要用后面这一大串去算，这样可以接受吗？啊，至于为什么是长这样一串，我已经说我现在跳过了哦，这样可以，我们先承认它是已知的，但是整个逻辑线是清楚了，对不对？跟我前面刚刚做的事情是一样的，就是我今天任何一个 sample 抽出来，母群参数假设已知，我一定可以算出一个。它的可能性，这样可以接受哈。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怎么算的，一除以 sigma 乘上 sqrt 二乘以 pi， 这个 pi 就是 3.141592635 那个东西哦。好，然后再乘以 exponential， 就是那个自然数的几次方，几次方呢？负的 x 减 mu 的平方 ，mu 就是刚刚我们填入那个数值，再除以二乘以 sigma 的平方，这样我们可以算出来的。likelihood 就是 0.125， 好，这个是 mu 等于 2， sigma 等于 3， x 等于1的状况。按照我刚刚的命题， mu 等于 170， sigma 等于 10， x 等于 175， 我们来算一下 0.103， 这样可以接受哦。你可以接受了以后，你会发现在 R 里面有个函数叫做 DNORM， 它可以更快的算出这个几率啊。好，这样比较快啊。好，所以你现在知道我们刚刚那一小节到这里的过程是什么？我来跟你讲一下。刚刚我们首先先认为我们目前的几率分布是二项分布，就是你要先选一个几率分布，二项分布。我选完二项分布之后，我就知道二项分布需要哪些参数去把这个式子解出来，需要哪些呢？n、x 和 p， 总共三个参数，对不对？那这三个参数其中有两个是已知数， n 跟 x 是已知数嘛，对不对？我的样本会给我，那 p 是未知数，那我就是求 p 嘛，这样可以接受。那在这里，请问一下，哪个是已知数，哪个是未知数？ x 是已知数， mu 跟 sigma 都是未知数哦，
我永远都不知道现在国防医学院的那个假设那个前提对不对啊？假设平均值170，标准差10，那我现在这个可能性是多少？那个 mu 跟 sigma 我永远都是未知的嘛，对不对？所以我现在如果今天我抽了一个样本，假设我抽了5个人 ，X1 到 X5， 它的平均它是已知的哦。我抽了，我这边举个例子，我抽了5个人，在国防圈抽了5个人，身高分别是175、172、174、173、172、171。那我怎么知道这样的一个 sample 它的母群参数 mu 跟 sigma 是多少嘞？好。X1 到 X5 是不是我先可以写成 XI， 每一个人的 X 带进一个特定的 mu 跟 sigma， 是不是都可以写成一个 likelihood， 每个人都有自己的 likelihood 哦。可是我抽了5个样本对吧，我希望的是5个 likelihood 乘起来的累乘最大化，听得懂我在讲什么？累乘最大化，可以接受我现在的逻辑吗？就是假设我的几率密度函数是常态分布，我现在的样本的总 likelihood 总可能性是每一个样本可能性的累乘，而我的优化目标是累乘最大化。听得懂我的意思吧？我优化目标是累乘最大化，累乘不好求，累乘没有很好，累乘这个要微分或什么的也非常困难。所以一个比较好的方法是我先做取 log 以后的 likelihood 的最大化，因为我可以我取 log 以后累乘就变累加，可以接受吧？那累加到 sigma 这个符号对微分是完全没有任何影响的，对不对？因为微分的那个加法是可以分每个加法里面的每个部件是可以分开微的、啊，可以理解听得懂我在讲什么意思吧？所以累加很方便啊，所以我取 log 之后会比较方便，这样懂我意思？为什么这里要取 log 是有原因的哦，因为有了 log 之后会比较方便。好，那我现在要给大家一个练习啊，就是现在啊，我的 x 分别是17568，那我直接计算它的 mean 是 5.4， 直接计算它的 SD 是 2.7。这个命跟 SD 啊，这个都是很简单的事。那我现在想要请大家用刚刚的套件，这个套件，也就是如果你有能力的话，你试着做出刚刚我讲的这件事情。我刚刚是不是示范了一下，我可以求出 ML1， 然后得到 fit， 对不对？你可不可以试着告诉我说，这样的一个样本，它的平均数跟标准差应该是要多少？跟这个算出来的一样吗？我想要给大家这样的一个练习。好，我们先给大家，我是这么想啊，就是我们给大家休息十分钟。大家你可以试着去解这题，你也可以 pass， 直接 pass 这题没有关系，好不好？那就是如果想要 pass， 就回顾前面我刚刚讲那些话，再看看。好，那就这个样子。好，那我要跟大家讲啊，就是今天这个函数你会不会写哦？其实没有那么重要，重要是你一定要知道说，你一定就是对这个式子取。最小值嘛，就是你一定就是对这个式子取最大值嘛，这样可以接受吧？对这个式子取最大值，那你对这个式子取最大值，你首先要先把这整个函数写成一个 function， 那这个 function 先 dnon 之后取 log， 取完 log 之后呢，再把它累加起来，累加完之后呢，加一个负号，那它必须填入两个参数，一个是 mu， 一个是 sigma， 这样可以理解我意思哦。好，那你。这样做完之后，你给定任何一个 mu， 好，假如说一、二，它是不是就会给一个几率啊？三、二啊，这个下面这个是不是比较小？这个比较小就是我比较想要的哦，因为它有加负号，你要了解我的意思哦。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解出来是多少。它解出来的平均数是 5.37， 标准差是 2.42。 好，不过我要跟大家讲一件事，这个跟标准答案多少？ 5.4 2.7。 好，我要跟大家讲的是啊，这个
它会有一点点差距，它不是百分之百 match， 这是正常的。因为你们明天、你们下个礼拜上到 MLE 这个函数里面，实际上它是怎么解的，你就会知道说它只能解近似值，它不是求绝对真实值的，它是求近似值的。下个礼拜我教那个方法的时候，你们就会了解为什么。好，那但是有一点啊，你说这个平均数啊差个 0.03， 这个我当然可以接受，它是近似值，没有求准。可是这个标准差 2.42， 差 2.7 也太多了吧？差的是不是有点多啊？欸，我们来跟大家讲这件事情。这个标准差为什么很不一样呢？我来看后面有没有写，没有，好，没关系，那我们来前面讲。你们有没有印象标准差是怎么求的？标准差是应该是 x 减掉平均数，然后我们要把它平方，然后再累加起来。请问一下，要除以5还是除以4？来，是4吗？有没有人觉得是5的？好，觉得是4，我们除除看。哎、欸，啊，除以4了以后，那个抱歉，还要开根号，对不对？好，这除以4，答案是 2.7， 对不对？那除以5咧？哎、欸，你们发现这个非常接近，所以到底要除以4还是除以5？是，哎、欸，那我好、啊，那这位同学你这么优秀，那我想问你一件事情，来，这个值一分啊，你把你的老师是怎么讲说要除以 n 减一，不是除以 n 的，把这句话讲出来。因为他是用样本来代表那个同学，然后跟什么自由度有关，不要减。你有没有觉得你讲的好像不是很能说服人啊？那我现在求出来是 2.4 哎、欸。我用这个方法求出来是 2.4 啊，那你觉得我是不好意思这样讲啊，但是你觉得我讲比较有逻辑，还是你讲比较有逻辑？我讲比较有逻辑。那所以你意思是，可是你是抄别的老师的话，那你意思是说，你的意思是这样吗？我想一下。你想一下，好啦，看你承担了那么多，你是一定要加一分的啦，好不好？先加个一分，好了，我没有说别的老师是错的哦。我要跟你们讲的是，用我这套方法求出来的解，叫最大概式估计解。然后我跟你讲，你另外一个统计老师跟你讲的那个东西叫无偏估计解，这两个解是不一样的，求的方法是从不同的逻辑下来求的。这样懂我意思吧？我不会告诉你说，我们现在 Google 好了，无偏估计解就是 unbiased， 哎、欸，这个无偏估计值啊，这个是无偏估计值。那我刚刚讲的那个，我先讲的这个是，哎、欸，这个我今天讲的是这个东西，这两个值啊，你现在求这个点进去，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办法标准差好了，我现在。不然我现在这样好了，standard deviation of maxima likelihood， 来看一下图片，有没有办法看到解？哎、欸，看到了，它的解是 n 分之一哦，可以接受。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不是啊，它是 n 减一。好，来这里啦，好不好？好了，反正我现在这样看好像也不是很好解，没关系啦，它就是 n 减一，这两个是不同的解法。所以啊，我必须这样跟你们讲啊，两个答案吼，你们要说都对也可以啦，这样可以吼。好，没有说我那个他只是你的老师，只是你申统的老师，只是没有把无偏估计值怎么解的方法告诉你而已啦，好不好？实际上。就是哦，实际上那个背后有点复杂哦，就是那个背后还有一个，就是哎、欸，还有一个就是还有一个悖论啊，就是很特别，
就是要解出那个无铅估计值的过程很特别。好，但是我现在不管那个了，好不好？因为我为什么今天我要教的是你们是最大概式估计法，然后再加上我前面为什么要教你们什么偏微分、矩阵微分这一系列都是有逻辑的，因为我跟你们讲一件事情，就是数学啊，就是要解一个东西会有十种解法，那是正常的，你们应该懂我意思。那解出来的答案有一点一样，有一点不一样，这个也是正常的，因为逻辑不一样嘛，就是前提假设不一样。那我今天所教的所有东西，最后要引导你们的是现在所有机器学习跟深度学习的，就是的那一套解法。所以说这套逻辑，它原则上可能跟统计的逻辑是一致的，大致上是一致的，但是会有一点点不一样哦。这样你懂我意思吧？好，所以说啊，这个我现在要告诉你们是这个最大。我现在教的只是你们现在教的只是其中一种解法，它的确你们会觉得它是逻辑完备的，没有错，但不代表其他方法、其他公式解不是逻辑完备的，也许只是你没有被教过那整个过程而已。这样懂我意思哦？好，那我现在来跟你们讲，那我现在要用最大概式估计法来求解线性回归啦。那我现在要求解线性回归。我线性回归的预测出来的这个 y hat 跟 y， 我可不可以假设这个残差是服从平均数为零的常态分布？它平均数可不可以不为零啊？啊，平均数不为零，它就进它的截距就好啦，改它的截距让它变零嘛。有听得懂我意思吗？如果今天我用 b 0加 b 1乘 x， 然后等于 y， 然后这个 y 跟 y hat 的相减，它的平均数是2，那我可不可以让 b 0就减个2就好了？那它的平均数是不是就0了？这样可以接受吧？听得懂我在讲什么？所以 yi 减掉 y hat 这个的平均数必须是0哦，这是可以是一个常态分布。但是平均数必须是零，哦，听懂我的意思吗？那这样子我的求解方法就变成什么样子呢？ b 0加 b 1乘以 x 变成 y hat， 可以接受吧？接着呢， y 减掉 y hat 等于 residual 就是残差。DNOM 就是我们刚刚用的那个常态分布，求常态分布可能性的那个语法，对不对？常态分布把 residual 放进去，平均数必然要是零，平均数一定是要零啊。那标准差呢？标准差我也不知道是多少，没关系。然后要取 log， 取完 log 以后全部累加起来加负号，然后我必须要求出 beta 零多少， beta 1多少，残差的标准差是多少。这三个是待解参数哦。好，我们来求求看答案好了。求出来的答案 5.229999 0.9001 0.6166， 这个结果和我们这样求的结果，这个方程式我上节课有介绍过了。我们上一节课在求线性回归的时候，我们的损失函数优化目标是最小化残差平方和，我们算了一堆微分方程，还解微分加联立方程，我们最后得出来的答案我们已经认可这个结果了。你看一下这两个结果是不是几乎一模一样，而且我刚跟你强调过 ML1 求的是近似值，所以它这个求法跟这个求法答案是完全一样的。如果这两个求法得到的答案是完全一样的，虽然我没有去跟你们证明那个过程，我是不是可以说一件事情？这个最大概式估计法求解的这一个线性回归，它跟要求解残差平方和最小化的那一整套求解逻辑
它是完全相等的。完全相等这件事情数学上是要证明的。我一样我跳过那个证明过程啊，因为那不是我们本门课的重点。我这门课你们上完之后你们会发现我这边教你们什么跳过了什么教你们什么的绝对都是要一气呵成很有逻辑的。跳过的都是省略也不会怎么样的。这样懂我意思吗？好，那所以这两个部分我现在没有证明，但是我现在宣称他们是全相等的。所以我要告诉你们一件事情，为什么当初你们的线性回归求解的目标在高中的时候就跟你们讲说是残差平方和最小化，而没有人跟你们讲说是残差绝对值最小化，残差绝对值和最小化，是因为残差平方和最小化它的背后直接可以去证由最大概式估计法的解是完全相等的，而最大概式估计法本身是一套逻辑完备的求解方法，这样懂我意思吧？那残差绝对值最小化这件事情本身没有一个逻辑完备的理论去支持它这样写是可以的。我现在讲的这些 term 都非常，就是我都是把精确的数学 term 讲出来哦，你们要懂我意思吧？所以残差平方和最小化的线性回归可不可以解？不是不能解，只是背后逻辑不完备。解出来的值一样可以做一个预测式，一样你可能会觉得还蛮准的，只是逻辑不完备。那同样的道理啊，这个那它是错的吗？它不是错的，它不是错的，你知道吗？就好像前面那个标准差到底是要除以 n 减一还是除以 n？没有说除以 n 减一就是错的，或除以 n 就是错的，两个都是解。结果呢？结果你们也想当然尔是很近似的了。残差绝对值和最小化残差绝对值和跟最小化残差平方和，他们的解也会非常接近。只是有后面有没有你理解的逻辑完备的理论去支持，就这样而已，好不好？好，所以啊，既然你可以接受，注意你接，如果假设你接受一件事情，我们再看下面之前，我们先跟大家讲一件事。假设你可以接受整个最大概式估计法的逻辑是完备的，而且你也掌握熟练了，那以后你要定求解目标的时候，我们再回到最前面这里，这三个部分。先定义预测式，再定义求解目标，再用数学方法来求解。下面这个方法，要么就是看你是要求精确解还是近似解。近似解的求法，下一节课我会教。正确解、精确解的解法，这个上节课有教。可是我上节课有强调，不是所有方程式都有精确解。举例来说，现在你们随便给我讲出一个五次方程一元五次方程式有没有公式解？你们一定讲不出来，因为没有。这样很有意思，不是所有方程式都有公式解，所以求近似解是我下一个节课要教的重点。但是这个方法不管它没有什么变化嘛，它就是数学的解法而已。这个是有操作性的，可是我希望你们未来在定这个求解目标的时候，尽可能以最大概式估计法的逻辑去制定它的求解目标，这样可以吗？不要乱定一通。因为它背后会有完备的逻辑基础。那前面这个预测式啊，这个预测式我刚刚讲了半天，你是不是要非常了解 X 跟 Y 的关联性，你才有办法去制定正确的预测式，对吧？刚刚我的讲法是这个样子。我在本就是这一门课的上半学期，我们都是需要有完备的理论基础才能定这个式子。但是在下半学期我会教你们一些方法，即使你不知道 X 跟 Y 的关系，它有办法去逼近。我会教你们一些预测式，它的方程式很复杂，但是它有能力去逼近任意函数。什么叫逼近任意函数呢？你们有学过泰勒函数吧？
有吗？哎、欸，真的没有，抱歉，那我讲太多了。那没关系，你们只要知道一件事情就好了。只要事实上是有一些数学方程式，它可以去比，你给它足够，你给它不同的参数，它就可以长得很像赛函数，然后结构不用改，再给它另外一组参数，它可能就会长得像，就来说这个二次式，然后你再改一些参数，其他结构也不用改，它可能就会长得像这个log 函数，你这样懂我意思吧？就是到时候我会教你们一些有能力逼近任意函数的预测式，这个预测式我上节课有讲，它叫 function set， 这样懂我意思哦？好，那我现在如果你们了解这整套为什么我要教这些东西之后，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些东西啦，就是好，这个我们在求统计方程式的时候，除了求这个就是点估计以外，还有一个东西很重要，这样我们才能做假设检定，就是我们要求这个标准物。这个标准物我现在这边很快的跳过了，因为我想各位大学生大概都比较不会注重这一点，而且在做人工智慧运算的时候，其实你不需要关注它的标准物是多少。这个是它的变数共变数矩阵，那这个是我刚刚用那个方程式求出来的变数共变数矩阵。那你会发现这些数字跟这些数字它也是非常接近，0.418 负 0.1414 负 0.114 0.0038，基本上也是在小数点第二位以下，它都是足够近似的。好，我这边跟你们讲一件事情，就是这个部分啊，这个我是觉得，因为这个在做统计检定的时候才有关，这个部分我先跳过，因为我们在做预测的时候，你只要你不用管说它的预测误差是多少啊，什么东西的，反正你就预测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可以哦。机器学习的整个逻辑是这样。好，那它的会有一些差别，主要一样是无偏估计跟最大概是估计会有 n 底数是 n 或者 n 减2的关系，这个跟刚刚我前面讲的一样，那这个我们不要管它了。我们现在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我们如果我们要把这样的一套逻辑拿来做这个用在真实资料的话，我们要怎么做。好，我们可以试着用 age 来预测钾离子浓度。那如果我们用 MLE， 我们用 MLE 这个 linear predictor 去求解的话，我们可以得到的答案，我们得到的答案是 2.66 0.017， 这是截距跟斜率。那如果我们用第二种方法去求解的话，就是直接用，你会发现求出来的解几乎一模一样。所以这两个方法，下面这个方法是 LM 函数， LM 函数就是我上节课教的那一套，这个先求最小化乘它平方和的那一个逻辑，然后上面这套逻辑是我想要去求最大概是估计法的解。你会发现他们两个几乎一模一样，原因是因为样本大了，所以答案是几乎一样的，这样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哦。好，那我现在要给大家一个练习二。我练习二是我刚刚已经试着做出了简单线性回归，简单线性回归就是它的方程式是 beta0 加 beta1x， beta0 加，如果说你还有第三个参数 beta0 加 beta1x 加 beta2x2， 那它会变成叫负回归，它们的本质是一样的，负回归的复杂度包含了简单线性回归，只有双参数和三个参数以上是完全不一样的概念。三个参数以上你一定要用矩阵解，矩阵解一样，上节课我就有教了，如果你 pass 了上节课的话，我还是蛮希望你上节课回去看一下影片的啦，好不好？我发现我上一节课的影片录影了一个小时又五十分钟啊，代表我讲话就讲了这么久。好，那所以它还是很值得一看的。那我希望啊，你试着去解一下，跟这样负回归的解比较一下，然后试着看看有没有可能写得出那个方程式。那一样，我给大家十分钟的时间啊，如果不行的话，我们就跳过没有关系。这个没有，因为
我跟大家讲，在这一节课跟下一节课，我跟大家讲的主要都是数学的逻辑过程，而实际上你是不是真的需要完全了解数学的逻辑过程？不见得要，你可以就是学会就好了，你不见得最后要解的时候，每一个方程式我还是都要从微分开始硬解这样子。好，所以我给大家休息十分钟，再给大家练习一下。好，那我跟大家讲啊，就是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这个练习题哈，这个重点哈，并不是要大家学会程式啊，好不好？这一段程式下一个礼拜它就会被淘汰掉了，所以你现在学会一个下个礼拜要被淘汰掉的方法，其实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嘛，对不对？也不会没有意义啦，就是如果你要上什么不过医学系好像没有高等统计学啦，就是如果你未来要进修的话，可能会有帮助啦，但是在此之前是没有帮助。我们来看整个逻辑啊，你会发现跟刚刚那个 linear predictor 的那个 p 的那个函数写的非常像，只是第一个我们多了一个 beta 2的参数，对不对？然后第二个我们在算 y hat 的时候，本来是 beta 0加 beta 1乘 x 1，就结束了，现在变加上 beta 2乘 x 2，这样可以接受吧？然后 residual， 然后 residual 后面是完全一样的哦，就是那个 likelihood 的取 log 之后的 likelihood 的把它算出来之后累加再加负号，这样就得到了我们的这个 like 总的 likelihood 的，这样可以哈。好，那接着我们就 NLE， 我们求出来的答案看到了吧？几乎一模一样啊，这个差距非常非常小，对不对？所以说这整套方案，我们上个礼拜已经证明了这个，我上个礼拜是真的是非常严格的数学证明去算这个东西的哦。那你发现这两个方法结果是几乎一模一样啊，所以说这个你应该可以了解这个就是这整个过程它的逻辑了吧。好，那我现在要教大家一个额外的东西啊，就是这个东西啊跟数学没有关系了，这个东西我希望大家这个我希望大家要跟着我做程式的操作咯，不然那个就是你在做你的作业的时候会出现问题。就是我再跟大家强调的是，我们的期末是我要教你们做，请你们建一个预测式，对不对？建完了以后你们要做预测嘛，对不对？那预测出来的结果去跟标准答案比，你们当然是不知道标准答案是多少啊，你们有个网站可以上传，那上传出来他告诉你90分，那很恭喜你，你的分数就是90加 N 就是你们平常上课表现那个，对不对？啊，如果你平常上课表现比较好一点，你给比方说你加了20分，那你预测出来只要80分的准确度就够了，你就可以满分了，好不好？那如果你就这个，如果你最后就是这个样子啊，如果你最后你发现你上传上去怎么样，你都只能够上传个五六十分啊，然后你上课又比较害羞，又没有讲话啊，对不对？到时候我会看一下有哪些人，出来分数可能会低于一个，可能会低于可能80分啊。我会寄信给那些人，跟他们讲说，你们要不要写个心得啦？这样子加个分，这样子，避免太困难了，好不好？但是这样子，大家要写个心得也是蛮困难的啦，对不对？那所以说，我是想说，就是大家还是要学一学这个跟我们期末有绝对相关的一个技术啦。然后我为什么要学这个东西呢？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样子，就是如果你去读完这个资料以后，你会发现这个资料有非常多的 missing value。举例说，你看这个我再多一点好了。好了，我现在找不太到。主要说这里，它这里有时候会有一些 missing value， 对不对？那其实你在预测的时候，这个 PR 有时候是会 missing 的哦，就是它是 NA。那我问一下，如果你们建了一个方程式，然后这里有一个 NA， 这样子你们的方程式，那这个人你要填多少？我现在换个讲法好了，就是我们把这个档案打开，我觉得我好像表述的没有很好，然后我们等我一下。
哎、欸，怎么那么慢啊？好，来来来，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我们假设啦，我跟大家讲，就是我们的那个什么，就是我们的实际上我们的期末作业是这样做的。我先把这边隐藏。我们实际上是要用这一些 variable 去预测 LVD 0或1。那但是有时候你看你会遇到这边是不是有空格？你遇到有空格，那假设你的方程式里面有包含这个 variable， 那这个人你要用多少数值去预测它，你是不是就会很困难？那我先问大家一件事，我现在问大家，就是这个开放，这个是有加分的问题哦，好不好？来，请问一下，那我要怎么处理这些 missing value？ 来，有没有人先？会有很多种方法啊，这应该三四个人加分是有可能的，好不好？来，有没有想法？有没有人可以讲？来，你先讲。哦，你是说用这，假如说用这两项去预测它，那你实际上好，这个值得加，这个值得加一分啊。但是现在这个问题跟加分无关，我问你一下。那可是好，或者说你如果回答好，我再给你加一分。你说那你到底要用哪几项去预测它？你看它这里又空了，你是要用除了它以外的全部预测它吗？还是你要怎么预测？就是你说建回归去预测它，我可以接受。相关系数，就是找有相关系数高的。对，找相关系数高的。那如果相关系数高的那些又没有，就是它这一格它又空了嘞。假如说你告诉，后来你发现它跟它的相关系数很高，可是下面假设有个样本，这个又是空的，那怎么办？找都没有 NA 的去建样本。找都没有 NA 的。好，你那如那我再问一个如果啦，那如果说这个就是你今天刚好有一个 sample， 它刚好就是给你这个样子，它就给你这个样子。好，那你现在要怎么办？你现在怎么办？来，有没有人要帮学长解答了？好了，我们还是给学长加个两分。那个，等一下记录一下，学长会不会加太多分了？没有，前面都很难解。前面都给学弟表现。来，有没有学弟要帮学长？来，他现在说已经长这样了，还有没有其他方法？学长讲的方法我觉得不错，可是我必须给大家一些提示了。想法有很多种，不见得只有这种。还有没有学弟要讲话的？来，请讲。把 color 的平均填进去，跟学长的思路不一样，是一个方法啦，来给他加一分。啊，你这样的方法，学长同不同意啊？同意啊。学长同意，你这么同意，你不觉得你的方法比较好吗？你怎么你没有觉得你的方法比较好？我觉得都不错。你说你的方，你啊，我现在换个，我来讲一下学长的方法好在哪里好了。从我的角度来看呢、啊，如果今天这边有这个 color 是年龄。这个 current 是身高，那这个 sample 从6岁到50岁都有，那你是不是可以想象6岁到18岁这些小朋友身高还在长高啊？懂我的意思吧？所以你要填的应该是6岁的平均值，而不是全部的平均值吧？可以接受吧？所以我蛮同意学长说的用回归来建立哦，只是刚刚学长被我下一个问题困住了、啊，所以他错失了加五分的机会，对。那学弟讲说用平均值填，我也蛮可以接受的，好不好？那还有人可以提出新的方法吗？还有没有人要再讲的？随便讲什么啊？你们不觉得分很好加吗？对不对？有没有人要随便讲什么？哎、欸，来，请讲。用众数，哎、欸，众数也是一个方法。众数也是一个方法，众数跟平均数意思差不多了，对不对？你也可以说是中位数，也可以说是什么，对不对？对，众数跟啊，就是众数跟众数啊，中位数啊，跟平均数，它的逻辑线是差不多的了。那不过众数一样遇到刚刚那个问题，就是其实老实讲，你应该摆一些回归的 information 进去嘛，对不对？就是
理论上我们要填这个 missing value 的时候，应该要是 conditional 的众数跟 conditional 的平均数，你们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就是类似条件几率那种感觉，你们现在要填进去的数值应该要含条件，只是说那个条件不好设。那我现在要来跟你们讲的，我刚刚放任你们思考，就是要告诉你们一个重点，就是不管是填平均数或填众数或者是填什么，它都不是 conditional 的 conditional， 我们就用 mean 好了。我跟你们讲一下，就是我虽然你刚刚讲众数很不错，就是一样给你加一分啊，好不好？但是 mean 跟回归是可以融合在一起的，那众数没有一个众数的回归，这种懂意思吗？回归预测值本质是一个平均数 conditional 的 mean， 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等一下我们会用回归来展开那个思考过程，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吧？好，可是回归平均有个好处就是它可以直接填进去，现在所有东西都可以先填，对不对？但是有个缺点，就是它没有 conditional， 对不对？那我怎么去解决这个方法呢？来给大家看，我今天要教你们的方法就是把这两个方法合在一起，叫做多重插补法。来，它的处理流程是怎么样呢？一开始的时候，你看这个 sample 是不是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恶心的状况？从没有任何一个 row 跟没有任何一个 column 是全满的，是吧？那你看它怎么做呢？它首先先 mean imputation， 是不是就是把平均值填进去了？它填完了以后，既然我填完平均值了以后，我现在是不是可以先把这个值删掉？我先把这个值删掉，那我把这个值删掉了以后，是不是上面两个 sample 它是完整的？上面两个 sample 它是完整的哦，所以我是不是可以建一个 regression， 用这两个 variable 去预测它？可以接受吧？那我是不是得到了一个 linear regression？ 那我得到了 linear regression， 我就可以用这两个值去预测这个 NA 哦，其实是 35.3， 了解我的逻辑吧？那接着哎，那我再把这个删掉，那我是不是可以建一个 regression， 用这两个 variable 去预测 income？ 好，那我再把这个数值填进来，再下一步你们应该猜得出来，我把它删掉，再做一次。学长刚如果你想得到这个方法就加5分了。好，不过就是有点跳得太快了。这个方法蛮巧妙的，对不对？而且这个方法巧妙的地方在哪里？等你这三个这一轮预测完了之后，你还可以再把它删掉一次，再做一次。因为刚刚你看，你刚刚建回归的时候，这些值是平均值嘛？那这个回归大概建的不会太久，你这样懂我意思吧？那我把这个值再删掉一次，这样子连续过好多轮。这样最后这个 impute 进去的值，就是插补进去的这个值，是不是既融合了平均数的优点，平均数就是每一个都可以插补，那它又融合了那个 conditional 的那个优点，对吧？可以接受哦。所以说这个方法你们是一定要学起来，因为我可以跟你们讲，你们如果在你们的就是期末作业，你们不是用这种方法去impute value 的话，那 performance 大概一定是不可能，一定是会比用这种方法少个一的，至少一分的了。这样懂我意思吧？这个方法就是好方法。好，那我们要怎么做呢？这个过程啊，就是原理你们了解就好了。实际上我们要用套件去做，这样可以了解哦。啊，实际上要写成程式也没有那么难呐、啊，因为回归我们会做嘛，对不对？这整个过程其实没有那么难。但程式写起来是复杂的。好，这些过程我们都跳过了，好不好？我不想管了。好，来，这个我们现在要来做这个多重插补了。我们来看一下它要怎么做哦。哦，对，等一下不行，我这个东西不能跳过。就是实际上在处理的时候，我预测过去的时候是不是点估计？我预测出来的那个方程式，我预测出来的方程式就是，假如说 2.75 乘以加上 0.16 乘以 bx1 减掉 0.0019 乘以 x2， 对不对？这个东西叫点估计。但是实际上
它不可能会那么准。所以实际上我预测的这个地方，它实际上我前面是不是有带一个标准差？我前面在求这里的时候，我是不是有带一个标准差？这个标准差的意思是什么呢？你预测出来的值是点估计是 y hat 没有错，但是实际上它背后是有一个常态分布的，所以我实际上在预测这个值的时候，我希望它不要填的是点估计，它填的是那一个点估计加上那个标准差所形成的那个常态分布。但是这里只有一个格子啊，那到底我要填哪一个数值啊？那是一个分布，我没办法填嘛，所以我就从那个分布随机抽一个值丢进去。如果今天我预测这个地方点估计是30，标准差是10，那我就从 R， 我就用类似这样的一个方法 RNORM， 我求一个数值，然后点估计是，我点估计是30，标准差是10。我每一次抽都会抽出一个不同的数，对不对？我就抽一个数填进去。啊，当然你 sample 多的时候，它抽出来的那个值是多，就是它的随机性值就会被降低。这样懂我意思吧？那这样有什么好处呢？这样子你预测的还会，这样子人家有证明说这样子的预测会比较接近真实值。这样懂我意思吧？好，我跟你讲，如果你们听不懂我后面那半段，你就把它忘掉好了。就是，但是这个多重差布法，它是希望预测出来的是一个分布，我希望是从里面抽一个值出来，而不是直接用中心值。这样懂我意思哦？好，那经过多重的迭代，就是反正这个过程我会做很多次啊。它最后出来的那个 value， 就是是有一定的随机性没有错，但是反正是可以接受的。那我既然我的差补过程是有一定的随机性，那我要怎么解决那个随机性呢？所以我必须重复这个差补过程5到10次，然后把这5到10个差补集做平均，这样子得到的结果可能才是一个好的结果。这样懂我意思吗？好，那我们现在先不要管那些有的没的，我们现在就至少你要知道多重差补法怎么做嘛。来，我们大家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做哦。首先你必须先安装一个套件，安装套件的方法有没有教过了？来 package 这里 install， 然后 mice， 好，你必须安装，安装完了之后你 library 就可以用了嘛，然后你把档案读进来。好，你把档案读进来之后啊，你把档案读进来之后，你必须先把你的 mi gender 跟 lvd 它是 factor，你必须先去指定它是一个类别变数，然后看完了以后，你看我们的 summary， 好，剩下的都是数值，但是你看 a gender 它是一个类别变数，然后接着假设我要做的，今天我要预测的是 k 那个钾离子，我如果预测的是 LVD 的话，我这边要写 LVD 哦，我先产生一个 subset， 我的 subset x。跟我 subset y， 我 subset x 就是我要去 impute 的这些值，这些是我要去 impute 的值，我等一下要 impute 这些 variable。 好，那我要怎么 impute 呢？来，直接用 mice 这个函数去做，你会得到个 impute data。 我这边 m 等于5代表是我有5个差补集，然后我 mxit 是指说我刚不是说那个过程这样一轮它是一次的意思，就是我先填完平均数嘛，对不对？把平均数删掉，这样一轮，这样算一次。这个 iteration 这样是我的迭代次数，迭代次数10次，代表是这是我的参数了。你要填多少其实都可以，就不要你填一是没有意义的，填一就是把平均数放进去而已。好，这样子的话，我就会，你这个过程你一定要是会做的哦。你看它开始做了，第一轮做完之后，他意思就是我现在在删掉 AMI， 然后再做一次，再删掉 LVD， 再做一次，删掉 PR， 再做一次，然后第几次这样。好，这样做完。好，那我现在过来，这会需要一些时间进行运算。你在做期末作业的时候，那个 我现在的 sample 数只有5000，期末作业的 sample 数有十几万，你的电脑会运算很久，但没有关系，就是这个你 sample 多，你预测出来的准确度会高，
你一定要让他用你电脑用时间去取得那个代价。好，你得到了这个 variable， 你如果你可以用这个函数把你的差补集把它弄出来。我先给大家到这一步好不好？先给大家到这一步，大家一定要做到这一步哦。好，那这个做完之后，你就是用这个 MIC complete， 然后有时候要点 MIES 啦，这样懂我意思？那你把它拉出来，那拉出来你就看到这是第一个 sample， 这是第二个 sample， 这是第三个 sample。那因为前面你看这边有时候被填的是零，你看这里有时候这一格它原始值是 NA 嘛，对不对？有时候被填零，有时候被填一，这是有一些随机性的哦，就是我刚刚讲那件事情，这样懂我意思哦？好。那我们现在也不用练习啦，就是我们现在有五个 subset， 你五个 subset 怎么去建立回归式呢？这个其实蛮简单的，你就把五个 data 抓出来，然后建立五个回归式，那你会得到五个预测模型。比方说 fit 1， 它的回归式的系数长这样 ；fit 2， 它的系数是不是长得不太一样？所以你五个 data set， 因为它会有一些随机性嘛，你五个 data set。产生出来的方程式会不太一样哦，很接近，但是不太一样，对不对？那你要怎么做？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一个 sample 就给五个方程式去预测，五个数值，五个预测结果平均，那就是你的答案。这样懂我意思哦？好，所以说这样整个逻辑是通的嘛，对不对？我等一下再给大家更多时间练习。我们今天教学的重点，第一个是教你最重要的。最大概式估计法的整个逻辑，然后我为什么在教多重差补法是在最大概式估计法之后的原因，是因为我要让你们了解那个常态分布的那个分布的感觉，然后还有最大概式估计法原理之后，你们听最大概式，你们才会知道为什么要，比方说为什么要从几率分布里面去抽一个，这样懂我意思吧？然后，那我今天的课程大概就到这里了，那我再给大家一些时间练习好不好？那把荧幕还给你们。